杂阿含105经。我是这样听说的。有一次，佛陀住在王舍城的迦兰陀竹园里。那时，有一位外道出家人，名叫仙尼，来到佛陀所在的地方。他恭敬地向佛陀问候，坐在一旁，对佛陀说：世尊，前几天有一些沙门、婆罗门、遮罗迦和其他出家人聚集在西游讲堂里讨论。他们说，富兰奈迦舍作为大众的领袖，有500个弟子跟随。这些弟子中有非常聪明的，也有愚钝的。当这些弟子死后，他都不能说出他们往生到什么地方。莫迦离瞿舍利子也是一样，他也有500个弟子跟随，但当弟子们死后，他也说不出他们去了哪里。其他几位老师，比如仙舍那毗罗之子、阿耆多赤舍亲婆罗、迦罗居陀迦旃延、尼犍陀若提子等人，也都各有500弟子，情况也是一样。但是当时讨论中提到，沙门瞿昙佛陀的俗名作为大众的导师，当他的弟子去世后，他能准确地说出某某人转生到那个地方，某某人转生到这个地方。这让我产生了疑惑，为什么沙门瞿昙能够做到这一点？佛陀告诉仙尼，你不要怀疑，正是因为有迷惑，才会产生怀疑。仙尼，你要知道世间有3种导师。第一种导师认为现在的我是真实的，并且按照自己所知道的来说，但是不能知道死后的事情，这是世间第一种导师。第二种导师不仅认为现在的我是真实的，还认为死后的我也是真实的，也是按照自己所知道的来说。第三种导师既不认为现在的我是真实的，也不认为死后的我是真实的。仙尼，第一种导师认为现在的我是真实的，这种观点叫做断见。第二种导师认为今生来世都有真实的我，这种观点叫做常见。第三种导师既不执着现在的我，也不执着死后的我，这就是如来、应供、正等正觉所说的，能够断除现世的贪爱，远离欲望，灭尽烦恼，达到涅槃。仙尼对佛陀说：世尊，听了您的解释，我反而更加困惑了。佛陀告诉仙尼，你感到困惑是正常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道理非常深奥，难以看清，难以理解，需要非常深刻的智慧才能明白。一般的众生无法理解，这是因为众生长期以来有着不同的见解、不同的想法、不同的追求和不同的欲望。仙尼对佛陀说：世尊，我对您产生了清净的信心，恳请世尊为我说法，让我能在此座位上获得清净的智慧之眼。佛陀告诉仙尼，我现在就按照你的意愿为你说法。佛陀问仙尼，色物质形态是常恒的吗？还是无常的？仙尼回答，是无常的，世尊。佛陀又问仙尼，如果是无常的，那是苦的吗？仙尼回答，是苦的，世尊。佛陀又问仙尼，如果是无常的，是苦的，是会变化的法，多闻的圣弟子会在其中看到我、忆我或我所吗？仙尼回答，不会的，世尊。受、想、行、识也是如此。这里指5蕴都是无常的。佛陀又问仙尼，色是如来吗？仙尼回答，不是的，世尊。受、想、行、识是如来吗？仙尼回答，不是的，世尊。佛陀又问仙尼，离开色有如来吗？离开受、想、行、识有如来吗？仙尼回答，没有的，世尊。佛陀又问，色中有如来吗？受、想、行、识中有如来吗？仙尼回答，没有的，世尊。佛陀又问，如来中有色吗？如来中有受、想、行、识吗？仙尼回答，没有的，世尊。佛陀又问，离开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有如来吗？仙尼回答，没有的，世尊。佛陀告诉仙尼，我的某些弟子听了我说的法，没有完全理解其中的意义，因而产生了我慢。因为没有彻底断除我慢，所以我慢继续存在。因为我慢没有断除，所以舍弃这个5蕴之后，还会继续投生到其他5蕴。因此，仙尼，我会说这些弟子死后会往生到某某处，这是因为他们还有残余的我慢。仙尼，我的那些能够理解我所说法义的弟子，他们能够彻底断除我慢。因为彻底断除了我慢，
所以身坏命终后不会再相续投生。仙尼，这样的弟子，我不会说他们舍弃这个五蕴后会往生到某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没有可计说的因缘。如果要我描述他们的状态，应该说他们已经断除了一切贪爱，永远离开了存在的束缚，正确的解脱，到达了苦的尽头。从过去到现在，我一直在说明我慢的根源，我慢的急起，我慢的升起。如果能够彻底观察我慢，就能防止各种痛苦的升起。佛说完这个法门时，仙尼出家人远离尘垢，获得清净的法眼。这时，仙尼出家人见到了法，得到了法，断除了所有疑惑，不需要依靠他人就能理解，不需要他人度脱，在正法中获得无所畏惧。他从座位上起身，合掌对佛陀说：“世尊，我可以在正法中出家修行梵行吗？”佛陀告诉仙尼：“你可以在正法中出家，受具足戒，成为比丘。”这时，仙尼出家后，独自在安静的地方精进修行，不放逸。他这样思考，正如良家子弟剃除须发，怀着正信舍弃俗家而出家学道，修行清净的梵行。他亲身证得生死已尽，梵行已立，该做的都做完了，自知不受后有，不再轮回，证得阿罗汉果。听完佛陀所说，仙尼欢喜奉行，